一个牙再来洗个脸，每天用一盆烫烫的水洗脸，真的是特别舒服。姐妹们，这款风度牙膏大洋已经给你们推荐好几次了，估计你们都听烦了也看烦了，但是这个牙膏是真的好用，而且趁活动去拍也是很划算。平时不做活动是49.9块，到手6支正装，今天活动直降10块钱，39.9块，到手6支正装，还送5支小样，39.9块，到手一共11件，5支黑管牙膏，1支美白牙膏，还送5支旅行装。收到货以后你们就先试用小样，好用就留下，不好用给它退回来，给大家包邮买的包邮退。